本章的主题是喷涂漆料介绍。为什么在上一章节介绍过油漆的属性了？本章又要讲解了，是由于喷涂的操作要求跟笔涂是稍微有点不同的，适合笔涂的未必能适合喷涂的。一般模型喷涂被广泛熟知的是油性硝基漆表现力最好，而模型品牌里则以俊士与盖亚为首。但目前国产油漆崛起，油漆的配方与使用感受也提升了不少，还有预调漆，免去了调配的麻烦。那对新手来说，无疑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但作为教程类的视频，油漆的调配方式还是得说说的。以俊士漆为例，购买回来的一瓶是原装状态，浓度比较粘稠，需要添加稀释剂进行调配后才能使用。至于稀释的比例，我的建议是1:2，就是1瓶的油漆里混合同量2瓶的稀释剂。这个浓度在我众多的萌新学员身上得到了印证，不浓不淡，刚刚好，平喷操作也比较容易上手。至于其他一些进阶的涂装技巧的稀释比例，就要后续的操作时再补充讲解了。玻璃材质不会像塑料瓶一样随着时间就被油漆或者溶剂腐蚀，但真心的日常可以慢慢的收集一些稀释完的油漆瓶或者稀释机瓶来备用，能省下不少的小钱钱。当然也可以选择塑料瓶，正常使用的话，估计油漆用完了也还没有让油漆腐蚀完，主要还是便宜，所以无所谓啦。大致分为快干型与慢干型稀释剂。至于什么专用稀释剂，就根据它的名称来专用就好了。快干型与慢干型的稀释剂差别到底在哪呢？就是油漆漆面的干燥时间，缓干型让漆面有流平的时间，使得漆面更加的平滑。那问题来了，稀释油漆是不是一定就要选择缓干呢？然而并不是的，可以利用漆料的用途来进行区分使用。基础颜色与消光、泛光保护漆可以选择快干型稀释剂，而透明色、金属色、珍珠色、光油等需要亮丽表现力的，就可以选择缓干型稀释剂。这以上也是我个人的一个使用习惯，不妨参考参考。之前章节也有说过，油漆静止会让色浆在底部沉淀，分次调配的话，万一搅拌不均，就会导致油漆浓度不准。加上未经调配的但又开过封的油漆，保存时间会大大的缩短，造成不必要的浪费。所以最好的调配方式建议是整瓶进行。这个漆料很调皮哦，浓度过高难以喷涂且容易喷涂。蜘蛛丝浓度稍微过一点点就油水分离一样，饱和度非常的不好。稀释比例建议是1:0.8至1左右，且调配时需要在喷壶里进行，采用速死进行混合，逐次添加 X20， 让喷涂顺畅。珐琅漆嘛，如果不是施展珐琅大法的话，例如是新安州啊，或者这台独角兽描边的操作，会省下不少的时间。其余的话，建议使用在喷涂过后的笔涂补色使用，毕竟珐琅漆与硝基漆不相容，修饰起来顺手很多。稀释剂是 X20A 啊，记住这个 A 哦，比珐琅漆的稀释剂多了一个 A， 一个是白盖，一个是蓝盖，不要混淆。调配比例建议在1:1左右，一般使用在场景的涂装。由于场景的材料多种多样，石膏、泡沫、纸、海绵的使用概率比较高，对水性漆有良好的吸收作用，让表达力发挥得更好。以这块石膏为例，使用同为光泽黑的硝基漆与水性漆进行涂装，观察表面会发现，硝基漆的漆膜会附在石膏的表面，导致漆面不均匀且有油腻的感觉。反观水性漆被石膏吸收进去了，色浆均匀附着在石膏的表面，而且光泽度都有良好的表现。至于其他属性的油漆，大概的操作与评定标准也差不多，这里就不再啰嗦了。通过讲解后，可以归纳出喷涂用硝基漆，补色用珐琅漆，旧化效果与场景等后期工序的使用水性漆。当然，这个使用习惯供大家参考。大伙可以熟练之后再选择适合自己的油漆。那笔涂与喷涂的漆料与用法都讲解了，发现了一个挺无奈的事实：笔涂操作要做那种干净整洁的涂装，多多少少都会有笔痕的产生，除非是利用笔痕展现出特定质感或者旧化厚重感的，不然的话都会建议使用喷涂技巧去完成整体的喷涂，笔涂放在局部的补色与加强，那样这样的搭配也会比较轻松。以上就是本章的内容，加个关注，点个赞，我们下一章喷笔操作要点再见。